大家好，小野现在在亚速尔。亚速尔是欧洲最西边的一个岛，但它就在美洲板块，有非常小众的葡萄牙岛屿。大概的地理位置就是这样，在大西洋正中间。天气真的非常好，身处大西洋中的一个遗世独立的一个小岛。小野现在在火山湖边上徒步，这里面是不是好有日野仙踪的那种感觉？就有点像原始森林，你看非常潮湿，然后内部密密麻麻的，你看他们的苔藓，感觉都好久好久了。崖壁边上的苔藓。小野刚才沿着这个原始森林上来了，现在到这个顶端看一下，这都是海，湖的颜色挺好看的。这里可以看到3个湖，一个、2个、3个，远处都是海。小野这回来的是亚速尔群岛，它其实是个群岛，由9个火山岛组成。而小野现在在最大的岛上，最大的岛圣米戈岛，也就才759平方公里。这些岛虽然都是火山岛，但是自从人类定居之后，就没有火山活动记录在案，也就是大概15世纪开始。最早是由葡萄牙殖民者开发，一直延续到至今。因为这个岛的地理位置实在太过于优渥，它是处在欧洲板块、北美洲板块、非洲板块的汇接之地。这个历史上的小岛已经长期作为欧洲、非洲和美洲之间空运和海运的重要中继站。当然，主要的还是做贸易以及军事用途比较多。现在，珊瑚聚地。远处还有牛羊，这个小湖波光粼粼的。小野去的时间是夏季，感觉天气还可以。但是在这种大洋中的小岛，可以想象，如果到了秋冬季节，狂风暴雨的时节那种，那整个岛的场景肯定是非常的萧瑟，并且令人感觉遗世独立。这个岛上可是没有任何沙滩的喽。这里其实真的挺潮湿的，毕竟是火山岛，温度还是够的，在大洋中水汽也完全不缺，所以给人一种感觉，甚至到亚热带的那种气候。当地庆祝的是葡萄牙日这个节日。探索彭塔德尔嘎达老城。彭塔德尔嘎达是亚索自治区的行政首府。小城镇这个正中心有个教堂，远处还有港，因为这个地理位置还是比较重要的哈。16、17、18世纪，接近300年的时间，亚索群岛控制着欧洲与非洲、美洲所进行的大部分贸易。大西洋中啊，这个地理位置。整个小镇的风格和葡萄牙本土也并无二致。游轮码头、货轮码头，现在空运更发达了，可能海运就显得还好，但是它仍处于作为气象站以及海底观览以及军事基地的作用。游轮集装箱还在作业。
小野现在发现，就一个岛而言，而且不算特别大的岛的话，稍微站的高点往远处看啊，都是海。你看啊，又是海，有一些湖，这湖的颜色还挺好看的。海，海。小湖，小野已经站到了这个岛上的最高点。大西洋最深处的岛的最高点还有小蝴蝶。虽然给人第一印象，这个岛的话海洋资源肯定很丰富，但是其实岛上还确实是有其他的资源，包括菠萝园，这里是欧洲最大的菠萝园，还有产酒，它的牛羊肉也完全自给自足，没有问题。当然了，海产品也很多，各种鱼类罐头。更早的之前还有捕鲸行业在这里，非常繁盛。从岛的最高点下来，准备去吃饭。作为一个岛，它举目四望，确实有被海水包围的无力感。这里也不是什么度假的岛屿，感觉更旅游猎奇一点。但是呢，整体感觉还是不错的，也感觉挺新奇的。小野现在在看球啊，现在是有一个西班牙和葡萄牙的比赛，刚刚葡萄牙进球了，整个场景都欢呼了。小野打算去岛的西边看日落，这个大洋中看日落会不会有不一样的感受呢？希望等我云能散开一点。大家好，小野现在在亚速尔看夕阳了。这个云的颜色好好看，和夕阳的阳光衬起来有那种渐变的感觉，也不是特别刺眼，特别柔和。当地人也都是喜欢在这里看日落。还有些人走到下面去看，现在还有在礁石边上钓鱼的。看夕阳慢慢落下，这一天结束了，但是新的一天也很快会到来。这个火山融啊，海里的火山口